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不行，我要赶快开给人家看一下。小姐你好，请问车子有什么问题？师傅，车子有奇怪的声音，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小姐，那车子交给我，帮你移进来检查看看。小姐，那个车子刚刚检查过后，它那个皮带必须更换，因为它已经有磨损了。那这要怎么处理？我们建议那个皮带跟舵轮整组一起换掉会比较好。我不是皮带坏，为什么要换那么多？根据原厂维修手册，皮带跟皮带周边的零件都要一同检查，不能只单换皮带而已。它不是坏什么就换什么吗？因为这个舵轮如果有沙子或者异物跑进去，会造成皮带的损坏，然后也会造成行车上的危险。这个舵轮我是不太懂啦，不过听起来很重要。所以皮带跟舵轮一起更换是现在最新的维修趋势，跟原厂同步。因为在更换皮带的时候，周边的零件也可以一同更换，这样能使皮带使用更长久，也比较不会让你下次因为舵轮有异常再跑一次保养厂，让你浪费了时间。对啊，我这人最怕麻烦，不想要同一件事情跑来跑去，好麻烦，最好一次就搞定。最怕开高速或长途的时候出状况，所以一次更换皮带跟舵轮是你最聪明的选择。然后你安心，我们保养厂也比较不会有后续的问题。可是皮带舵轮要怎么选，我不懂哎，师傅有没有什么好建议？我要品质好的、耐用的，这样子我才不用担心它一直坏掉。我们推荐使用 Dayco 皮带舵轮套件组。Dayco 是欧美日各大车厂指定供应商，生产高品质的汽车传动皮带，而且 Dayco 现在是有供应提供整组更换套件组哦。真的有这么好吗？老板，你不要骗我哎。真的啊，因为引擎室里面的零件温度都很高，温度可以高达110度以上。Dayco 皮带采用 EPDM3的高耐热材质，耐温高达温度150度以上，所以符合原厂的零件规格。小姐，皮带舵轮整组已经换好了哦。这么快就好了？对啊，一次工就搞定了。那这种消耗品会有保固吗？我不希望一直坏掉哎。一般消耗品是没有保固的，因为总代理东杰特别针对套件整套更换提供6个月保固。你放心，如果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回来找我们。有保固让我比较安心。咦，换了新的皮带舵轮，车子变得好开了哎。